橘红色火光划破夜空，浓烟直串天际，远远就可以看到火势越烧越旺。现场一大片都是杂草和树枝，消防员赶紧布水线，全力灌救。事发就在13号晚上10点多，金门金沙镇海宫附近突然传出火警，警消获报立刻赶往现场，因为起火地点靠近海边，深夜视线不佳，再加上金门入夜后风势相当强劲，火势蔓延得非常快。消防员不止出动多辆消防车，还调来怪手开辟防火巷，阻止火势继续扩散。初步统计，燃烧面积超过1万平方公尺，大约3000多平，所幸没有波及建筑，也没有传出人员伤亡。经过将近5个小时抢救，终于将火势扑灭。现场面积主要是为燃烧杂草以及树干为主。后续火势于14日凌晨2点受到控制。那于大约凌晨3点半的时候，火势全部扑灭。至于起火原因，目前还要进一步调查厘清。消防也提醒，最近金门风势强，清明节将近，民众扫墓祭祖，离开前一定要确认火源完全熄灭，避免因为一时疏忽酿成更大的事故。